Hello，欢迎收听这次的深入探讨。今天我们要钻研的主题啊，相信你在临床实习中，一定会遇到，就是那种咳了超过8周，然后原因好像看不太出来，或是说治疗效果不太好的成人慢性咳嗽。我们手边这份是来自《新英格兰医学杂志》的一篇最新的回顾文章。这次目标就是帮你快速掌握这个有点棘手的问题的核心了哈。所以病人一直咳到底是怎么回事？对，首先那个定义要先搞清楚。慢性咳嗽就是指咳嗽持续超过8个礼拜。那如果说很仔细的评估了，还是找不到原因，这个就叫做不明原因慢性咳嗽。如果找得到原因，但是用了标准的治疗方法，效果不好还是咳，那就是难治性慢性咳嗽。不过这边有个有趣的地方哦，就是虽然有些说法会觉得，哇，这种咳嗽好像比例很高，可能到60%，但其实比较严谨的系统性回顾看起来，如果真的都有按照指引，彻底检查的话，真正不明原因或难治的比例，其实比较接近10%左右啦。10%比想象中少对，所以这也提醒我们，就是在下这个诊断之前，其实还有很多比较常见的原因需要先把它排除掉。原来如此。好，那从生理机制来看，这种咳不停，特别是常常听到的那个咳嗽高敏感性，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这个就要从咳嗽反射本身的神经路径来讲了，主要就是那个迷走神经，它会去感应呼吸道的刺激，然后透过一些特定的神经纤维把讯号传到脑干去。那这里就有个关键的概念，叫做咳嗽高敏感性 （cough hypersensitivity）。意思就是说，病人对于一些很轻微的刺激，像是吸到冷空气啦、讲话，甚至闻到一些味道，就会诱发咳嗽，而且常常还会觉得喉咙痒痒的，或者好像有东西卡在那边，有异物感。那再看得更深入一点，现在有一些功能性脑部扫描，就是 fMRI 的研究，他们发现说，慢性咳嗽的病人在被诱发咳嗽的时候，他们脑干的反应，好像反而变弱了。变弱？对，反而是那个中脑 midbrain， 就是更高层次的区域，它的活性反而增强了。这蛮有趣的。这就暗示说，问题可能不只是在周边神经太敏感，可能连中枢神经系统，就是大脑，对于这个讯号的调控也出现异常了。这个可能才是让咳嗽一直停不下来的关键。哇，所以不只是喉咙那边的问题，连这个大脑的控制中枢都可能有点状况。但你刚刚有提到很多状况其实不是真的不明原因，对不对？没错。那为什么在临床上我们还是常常会卡关，就是诊断或治疗好像效果不好？有哪些常见的陷阱吗？对，这个就是重点了哈。第一个常见的坑，我觉得是指引遵循的落差，就是 interventional fidelity 的问题。这不只是病人端病人可能没有完全了解，或是没有办法确实执行医嘱。有时候其实医疗端我们自己也可能没有完全依照最新的实证指引去做完整的评估或治疗。了解，确实执行真的很重要。那还有呢？第二个我觉得是个大魔王，就是胃食道逆流相关的咳嗽 GERD cough， 这个非常非常常见，但处理起来也非常棘手。因为单纯靠药物，像是 PPI 去抑制胃酸，往往是不够的。病人的饮食调整、生活习惯改变、体重控制，这些都要做到位才行。而且这个需要时间，有时候甚至要好几个月，咳嗽才会慢慢改善。哇！还有个重点是，就算他胃食道逆流的症状，比如说火烧心，改善了，也不代表咳嗽就会马上好哦。这听起来真的要跟病人花很多时间沟通，还有卫教。没错。好，那除了这个，还有其他要注意的吗？第三点。第三，就是要避免一些诊断上的误区，比方说不要太轻易就把咳嗽归咎于病人的焦虑忧郁这些情绪问题很多时候是长期咳嗽造成的结果，而不是咳嗽的原因啦。这很重要。
然后要用比较精确的诊断名词，像是体化症咳嗽症候群 （somatic cough syndrome） 或是抽动性咳嗽 （tick cough）。另外，有些迷思也要破除一下，比如说有人会觉得，他睡觉的时候好像就不会咳了，那是不是就不是什么严重的问题？其实这个现象没什么特异性啊。哦，了解，不能看到黑影就开枪。好，那最后一个呢？还有吗？最后一个，我觉得也是最关键的，就是常见的病因被忽略掉了。意思就是说，即使病人可能同时有其他比较复杂的疾病，像是间质性肺病 （ILD） 之类的，我们还是要优先去排除那几个最常见的原因。最常见的是哪些啊？就是所谓的3合1啦，或是再加上 GERD。第一个是以上呼吸道症状为主的，叫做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 UACS， 以前叫鼻涕倒流。第二个是各种形态的气喘 asthma， 这也包含那个只有咳嗽症状的咳嗽变异型气喘 CVA。第三个是非气喘性嗜酸性球性支气管炎 NAEB， 然后就是刚刚提过的胃食道逆流 GERD， 这几个非常非常常见，而且常常会合并出现。而且还有一个麻烦的地方是，病人可能完全没有典型的症状，他可能不觉得有鼻涕倒流，也不觉得有胃酸逆流，就是所谓的 silent presentation。哇，那这样诊断起来真的要很小心。对，好，那假设我们真的把这些常见的原因都非常仔细的排除了，或者说标准治疗做了，但效果还是不好，确定是不明原因或难治性的慢性咳嗽了，那这个时候可以怎么办？有哪些处理方式？这个时候大概有几条路可以考虑。首先，如果资源允许的话，转诊给那种跨领域的咳嗽专科团队，就是 interdisciplinary cough clinic 去做评估，通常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专科团队。对。那在治疗方面，非药物的选项，目前证据等级比较高的是叫做多模式语言治疗 （multimodal speech therapy）。语言治疗咳嗽？对，听起来有点奇怪，但它其实是结合了卫教，教导病人一些咳嗽抑制的技巧，还有呼吸训练。目标是帮助病人重新学习去控制那个过度敏感的咳嗽反射。有些 RCT 研究证实是有效果的。这个蛮特别的。那药物方面呢？药物方面就可以考虑所谓的神经调控治疗 （neuromodulation therapy）， 就是用一些作用在中枢神经系统的药物来调控那个过度活跃的神经讯号。比较常用的像是 gabapentin 啊、pregabalin 啊，甚至在某些情况下，低剂量的吗啡类药物也证实是有帮助的。当然，用这些药物一定要非常小心，要仔细权衡利弊，要跟病人解释清楚可能的副作用。比如说 gabapentinoids 用在 COPD 病人可能有一些风险，然后要密切追踪病人的反应。了解，用药要谨慎。最后还有一个就是不要忘了处理病人因为长期咳嗽可能引发的一些次发性的焦虑或忧郁情绪，这也是治疗的一部分。对。那未来的话，其实也有一些新的药物正在研发中，主要是针对一些特定的神经传导物质受体，像是那个 P2X3 受体，有一些拮抗剂正在进行临床试验。P2X3 拮抗剂。对，像是 Gazapixant， 不过它的 FDA 审核状况可能要注意一下，还有 Eliapixant、Camlipixant 这些。好的，哇，今天我们从这个慢性咳嗽的定义、可能的病生理机制，谈到临床上评估的陷阱，还有最后的治疗选项，感觉内容非常扎实。希望能帮大家整理一个比较清楚的轮廓。最后，我想留给你一个可以回去思考的点，就是从我们刚刚谈到像是 fMRI， 看到中枢神经系统在慢性咳嗽调控中扮演的角色，这是不是也引发了一个重要的问题？未来我们对于咳嗽这个现象的理解，会不会不再只是把它当成一个很单纯的周边反射动作？这确实是一个值得思考的问题。那最重要的就是今天的 take home message 啦，就是在你把一个病人的咳嗽标签为不明原因或
或难治性之前，请务必回头检视一下基本功，你是不是真的已经遵循最新的指引，非常彻底地排除了所有常见的病因。特别是像刚刚提到的胃食道逆流相关的咳嗽，跟病人的沟通、卫教，还有持续不间断的追踪，绝对是处理这种复杂状况的关键中的关键。了解。希望这次的整理对你在临床上的判断能有一些帮助。